under shorter tongue and jictina, dix lumber back on under Tombi Chuji, Chanbip, Sambrando Batam Chidanders, like cat on Lodon, Genercat, Trillium Tadame, Canum Town. Drua Kenji Janum Chesum Per, Tamchidircat, Dog Churtano to. Guardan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o Goni Gizonti, Scoffon to Jim to Vasal de Sol, comes out or some Garavickers, Panmakara Jimbanya Hena, Sozaranum, Tirtona Japsaso, Quacter Lamanam La Solvandi, Zaunam Zibi, Jandun Chornita. To Gilon Tonyam Bim Tangava, Noctotam Barribi Terjuchen, Corndi Chukur Tobil Honchineba, Timidigo Zira Javla Solovan, Keep Shakam Kinandula, Gypsy Tiri, Timidigo Zirion to Terimzodo, what of Saran Honchin and Amkin and Jurba, Jimidala B. Javla Solovan, Parbanjictin, one to G and Triller. Drua Tarana, Judbi, Tehunan Chogon, Dirseton, Honchin and Jurba. And Jimmy the Jalvi, Nyakaro Solovan, Shetra Jalvi, Tibo Javala, not a tribute one sugar kaware, someone from Dungal around to Lurgu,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 Solovan, Tomava, Dear Sonia Boton. Mantul Manrung Sumundum to the bar, Savla this Chuji, Tambini Javla Solovan, Samcho Telkurum, Jerembamala, Kanza Churki Tombalon Chinaba, Ardanon to the Zobali and Digital. We are meeting a one Borosolovan, Tonjir Gombi, Shanla, Simla, Po, Simnidric Ton Jimbi, Rangelerton. Ron Gombi to Tederni Batan. Culture team Yamashabao, Domizala, one better sense of where to Tambi Johnson, sons of the bar, Stavlami Javla Sorvandi. Coson to give Shinji, Lavdo Solo, Tonji the Gombart over Shinjilo, Rixalon Kijan Kamatalapi. Choose the Domi Tamtanyo Bata, comes a Churki or Tim Chotan Barnay Gizonja, or New Ditandu Jelsa Quarta Dani, and Choman Sosoran Kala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on the woman Chiji Potana, Tisum Sergi Kanjing, Nida, Ransom Churkum on some Tom Zadapa. Savlamanam La Solvan, Gumbo Chiji. To the Dag Sim, Viva me Baraxik den Rigerani, Shugli number Jerva Chichenda. Tinda corner of Dajon Jervare, Shertarazon, Yelno, Tabata, Nostran Zimbi, Simni the Tulbata, Vardo, what Salarongo, Hibar. Tisum Dissanamji, Tuji, Chindiran, the Tulvare, Shenji, Lo. Nam Katon, Yambi Simpson Tamji Tonto Yonto Brazobi Sanji Dorjin Chango Combarkets in Daniela Tobrasha. The Tobrasha, which is the Zobachim Bonhonchinian Tikun, the tree consum lami Jean Lonton, Zimdin Dani, the John in Chabrashibala, Tomar Latonton, Varto Jonton, Tamar and Jukton, Somio Bali. Tombo Sonia Nibak Camino. 第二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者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首义、论义和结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 当上顿定人啦，他们是我们他们能够我们娘们那我是吃了，你能不会知道什么有办理？
di tombo re di tombo te ni la tan jur ni braka ba ta se martak ba ta ko ri ni mi li jim di taru pa ki ni tam ba ta tu yo ba le di tombo tan jur ni braka ba ta se martak ba ndag ni de kon de set charna ji ta na tereng ka sa na sam ban ko ri ni mi sha ba ka kam ni yan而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已知因果、解脱利益和一直上师分六。而前两者就是下满难得和寿命无常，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法是第三，轮回过患。哦耶，当可以懂了些吧？等你啦，Kurvan de dungal ke rangjin chanze yember shir samba tang shet ritu soso ke dungal shepa ni yo bale ti tombo son ni ba kam ni yong 而轮回过患有分为讲解，就是种子思维轮回是痛苦之自心，和分别思维讲解分别思维六道过之的痛苦分二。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哦，这他。你把日子所说dungal shepa la ngansong sam tang thuri sam ji dungal shepa yo bale ngansong sam ji dungal shepa te contre soni dan你把thuri sam dungal shepa kaptis 讲解分别思维六道过之的痛苦，有分为讲解就是思维三恶道的痛苦和讲解思维三善道的痛苦分二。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大体啦，土里什么啦，土里节你当不没动了些巴当，你把他们人就动了些巴当，什把来动了些巴，什么的那个大体什么的送菜，他呢库瓦里日出的动了个让子真子，因不得稀泥。다 딜레 탄독 삼바즈 찐 딜레 탄독 삼바즈 찐나 다 딜레 타르치크 추 용 딱바크 추드 줍고너리 시송아 디캅스리 송캅스리 三善道有分为人道的思维人道的痛苦和思维阿修罗的痛苦和思维天人的痛苦分三。而此等已宣讲完毕，也就是如是讲解以后，思维以后知道六道是痛苦之自心，从中脱离之心升起知识。那么如何以何种方法去修持的话，能修持一个清净或者是正法呢？那么宣讲到了此处了。哦呀，他的。Kurvanda dungal ka ramjin chanza yimbar de hida de luk tan ne kurvala zimbat luk gonris luk tan ne kurvala zimbat luk dan kurvala targuna kurvan dug drusik tsin dug shawa tsin dut drubala luk dug gosirta karsan nyami choji kwardan atahi 데 콘그 흠마들 송서타나 좀 tomba jarin jogni 양 기피 좀바실라 송아 따르트 친드 루통 고츠르트 샤네리스 那么认识了六道是痛苦的自心，从内心深处升起严厉之心。那么升起严厉之心，修持正法知识，那么自然就是要所修的最殊胜的法就要断除今生。那么此断除今生的方法之前就是阿德夏尊者，那么对于他的弟子的教诫和中东巴格西对于这个就是僧人的教诫，如此般而奉行的。哦也对，他别人给告诉呢，考证个送啊达的，je zi long shit san nyan tham chi kambo te ta jima ta mulam ta chuzi ta takshar ta yensal te te yenre ne dala chhap sa ta jin sa ta dimbrt baz mitsel te son ris
那么接着就是昨天如同昨天所宣班的，就是说，那么此时间的就是财务享用或者名闻利养，那么是此等是如梦如幻般的，根本没有是什么贪念或者执着之处。那么如是，那么今天继续会宣讲此。哦的，加个单比说，的木布的真的难这吧因比。对了，特别忙着弄送的意思。那么就是印度的这个丹巴桑基，就是曰，就是此时此物好似过往云烟，千万不要执着为常有。哦呀，念这个他们记得这个恰当这吧，因比念这个嘛这去年的这送的意思。那么一切名誉犹如空谷回音，千万不要着名求利，应当就是修行法性。그 zonbo 자춘단 자와 인비 두부 균라 냠스 롱송 那么漂亮的衣裳就是宛如绚丽彩虹，应当身作就是破旧的衣裳而修行。人格领的那这个其实的加巴因比西伯曼真松。那么自己的这个身体呢，就是龙血黄水的臭皮囊，千万不要执着真爱。人不如讲，莫生为结因比多了七的马达松。就是说，就是非常就是舒适的这种饮食，那么此等也是无有意义的，就是说不要就是单着此等食物。那么这日两把因比公巴日来牛了松。那么感觉外界会导致原地湿气，应当就是安住于深山等寂静的地方。吃比吃嘛，先来苏巴因比。念吧，你的念是long松。迷乱的矜持会刺入内心的，所以应当修持平等心。而古的他们的人临终啊，因被让心重松。一切需求都来源于自己的心，务必要严加守护自己的这颗心。诺如人不起，让啦越把因被人努啦吃吧嘛是的。如意宝自身固有，千万不要一味的贪着饮食财物。而妈妈们不就地在外因被古巴品的多的松。现言吹语过多，只是成为就是赠送的根源，应当像哑巴一样默默不语。心里的历史吃吧因被有的都是忙着松。心本身显现种种力，千万不要为着饮食团团转。心里中啊因被拉玛当一顿拉说了头松。加持原本是从内心升起，应当祈祷上师与本尊。杀气的人呐，三季lang军统啊因被杀气的人的马多松。长期住在一个地方，甚至对佛陀也会看见过失的，不要长年累月的住在一个地方。我们必须把积啦，气味啊结崩。时时刻刻谦虚谨慎，千万不要就是骄傲自慢。地上不没多把因被没人玩，只把急死。岁月飞逝，时不待我，一定要当机立断修行正法。没钱的准不单这把因被俺说上看里嘛是的。今生的我们就像旅客一样，千万不要费尽心机的苦苦营造作为这是暂时栖息之处的这个房屋。来这些讲判断没把因被只把娘是弄死。任何琐事都没有点滴的利益，应当就是脚踏实地的修行正法。人个理不正经咋话个能要前面因被前地那话啦马人。
自己的身体终有一天比小虫所示而消失无影的，而且这一天什么时候来临也是无法确定的。千万不要一直庸庸碌碌的散乱在此生的这个景象中。我这人的做很给西装的这玩意比地浪马车上。亲朋好友就像林中的小鸟，千万不要总对他们就是牵肠挂肚。一句的大半的，日本不等这位，牛木比他ว่า他ว่า牛木比他ว่า马车上。虔诚的心行好似良田，切切不可置之不利，让他变得烦恼的这个是贫瘠皇帝。一人的诺罗人不切的这位没领的热等个这啦马克斯。暇满的人生恰似如意宝，千万不能送给贪嗔的原地。当这说起卡尔当这吧，你比讲的嘛给不计算。誓言有如瞭望楼，千万不要被罪孽的过患污染。多吉老婚就别在当去离了马日安生。金刚阿斯尼住世时，千万不要携带修持正法。第那当比去养得把西娘是连巴拉，可完他得了年波没本，西把西即将过拉生。所以，我们想要扎扎实实的修行正法，就必须要竭尽全力的认识到整个轮回的万事万物没有任何实质。这打进来几位进呢，可以你们公办的可能因为这特办的进来马几万的，公古巴也闹送。而相续中能升起这种观念的因，绝对就是所观修轮回的过患。在自相续没有深深升起这样一种理念之前，要努力去修行。他的他们的个个这个怕担把个的他这个担把地呢的呢很多人的但有这的送的例子。那么此等应该明了吧？那么此等是属于是帕丹巴尊者所持的教言当中如是所选的。哦呀，对。但的科完的的托是比西莫尼说的嘛那伢吧养出啦dungal marto diva的呢的该几张子看几张子啦的diva有啥个那你的科完了没不认不到呢的那he तातीर तावला उन्होंने तेम खुरवांदम खुरवा कराऊं चंद दुंगल कराऊं चंद यंबर ते खीता था तातीर दुंगल तेले थरसित तला ते तांबिचु यों तक बाज़ ड्रुप कोनरे तांबिचु यों तक बाज़ ड्रुपी काफ्स जितने ताता के उन्होंने सेंध ड्रुबाला लोर तक कोनरे दिन मारतो सेंध ड्रुबाला लोर तक मातम ना तांबिचु यों तक बाज़ उन्होंने ता ड्रुप तन मारे से那么此轮回，那么就是从天界、天顶或者下至地狱。那么此间的话，那么只在无有好许的这个安乐，就是哪怕是刹那间的安乐和真间般的安乐都是没有的，都是痛苦之自心。如数即思维以后，你就认识是痛苦之自心。那么认识痛苦之心以后，自然会有脱离之心。那么脱离之心能脱离，唯有修持正法。那么修持正法之时，你要断其今生，舍其今生。如果未能舍其今生的话，那么修持正法或者清净之法是无法修成的。哦，这当这个怕担比亲的只把啦亲的只把的
路东过去的送的是呢。也就是说，帕丹巴尊者所宣的教诫，也就是说，如何断其此生，那么如何去断，那么就是所持的教言也是如是所持的。哦呀，对。当然了，帕丹巴个送看，我不的真的难这玩意比，对啦，特别忙子送了的，个呢真的难这玩意比，对啦，特别忙子送。但我不的สิ่都知道呢，干的是呢，但是我这个，日日龙水，但的他们知道呢，对我不是呢，个呢，日龙水的他们知道呢，我不是，的。真的难看个的难这玩意别呢，对啦，特别忙着说的，真的难的他们记得清楚的这样，的该几张子没得的，的你人就那当那该几张子没得的，真的呢还难看了研究的，或者呢他们真是难看了有那，但的garson前面这个。真的难看了，一的，当然送他，当然就他自己这样的的，名字个，都是到这个呢，真的难看了，研究的，会都现在这个人个大大直接弄出他们知道呢，的大话的，但把是人呢，记得对了，新巴的，新年的马里沟呢，对了，新巴是啥子呢嘛？直接弄出他们知道呢，大有呢，大名这个，大名说呢，干送干送这样，第二他什么的，这样的的，有那嘛的呢？这大话有那么的呢，真的难他们这些人的呢，这样的直接弄死的了呢，大话的忙着呢说，怕他们把个呢，得到他们把有那的事。那么帕丹巴尊者就是说如是所宣的，此时此物好似这个国王云言，千万不要执着。那么此时此物，此物是指的什么？就是说饮食和财物受用。那么此物，那么此等财物如同什么？就如同云烟般的会消失的。那么云烟是怎么样？比如说空中起的云烟，那么刹那间会不停的就是变化性的。比如说刚刚在空中起现一个云，那么马上就是一会儿就会再消失在空中。那么消失在空中去何处都无法明了。那么同样的，对今生的这个就是财物受用，仍然就是无需要就是贪着，因为此等财物现在有，一会儿为没有，而去于何处都无法明了。因此，之故如同云烟般的，容易变化性的，无需要贪着的，如是而作的教诫。哦呀，对的，但是去把他们去济南把个日龙水他们去啦，都觉得老上个那个呢，真的难，但那安存个的门存个。日龙水他们去的啦，大话的，单把子要给他买个，的啦老上个那里，的啦老上的人把的这个那里。那么，总之修行者的话，应该如是而去修行。比如说云和烟般的，那么就是此受用饮食财物有没有稳固性和常有的，如是而去修行，那么自然你能认识是不是稳固的，不是常有的。哦，也对的，个呢，为那当然个南看啦。真是有觉得他个是的真的干那送的，真的做啥干那的，但得送的是就是真的做啥要个，有那么的人，gar送前面跟南卡东啊啦，医院就马东，真的有那么的人。那么，比如说，就是早生有云，那么这个云现今的话，这个云消失于何处？就是说，那么消失于何处，去了何处是无法明了的。那么如是般的，就是说去思维而修行的。他前南吧，那那这个他们去，俺去个吃多啦，龙水，他我不，起码是有的，起码是没。让人跟单就的，起码是有苗的，起码有毛苗。他的他们去的打一样个，打一样个，打讲的，gar送是真难看了，他们送的这是干嘛的？gar送真的送是谁就是这个没看，打龙水，我不他们去的这了的就是 gar送这个呢的，没可能的，会难的呢，真的难的。但是我不他们知道呢，但真的人没得吧？的因不得气过那人呢，的没得吧？因不得老上的的来呢，的得不得人家那马的。
有比如在座的大众上半生有很多就是饮食财物所用很多，那么现今这些财物所用去了何处？你知道去了何处了吗？如同这个云和盐般的消失于空中之时，你知道就是它去了何处？能知出来吗？无法知出。同样的就是如同云盐般这个比喻般的，你的财物所用时仍然是如是般，而且思维修行就是说是无常之自性，要如是而认识的。대인 비실나는 다다그 릉그 지지롱 술라 짐반데 요지데 다다니 뜻다 로저데 지지롱 술라 짐바다 세군리스 因此之故，现今对这个就是饮食财物有贪念之心，那么现今就如是般而去修行以后，对饮食财物的这个贪念之心，现今就要如是而去断除的。哦呀，得送的是怕担巴个事情。년적 탐지 적자단 자와 임비 년적 마드 추니트 접지 손들이서 단리 년적 다타우체가 지장그 이약그 가그 자그 당키그 접그 년보리 적자 요지 탐지 떠는 더 적자단 단다리서 적자단 단다리서 ndela 년적的마드 센리서那么，同样，接着所宣的就是一切名誉犹如空谷回音，千万不要追求，就是追求名利，或者应当这个修行法性。也就是说，此名誉，比如说别人赞叹你非常殊胜、非常好，你是智者，你是成就者，那么此等名誉如同空谷回音的，那么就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千万不要追求名誉。这差单着人说，但到这那把谈起记。년적라 머리지나 년적라 리너지 년적라 머가지나 년적 요나 가다 가느리 nga chutok lama ina 년적 가느리 친나바 탐치 년적라 가느리 리타는 ngomani 년적 타이가 ina 년적 탐치 또는 대 톰미케 적창 ngomasta 적차다래 마르토 대 차버도 요나 말 대 적찬들라 dimbertbaza ayak gaji dugjiz ayak werna trak tsana trak chimbug tsana sonde para chor duk zidana te tsara chor duk zitanir te chiga tsara chor duk zinaka ta trak chari te nyembo chi ayak para chon jik zidana tsara chon jik zinir para cho yondan chig zida tsara cho yondan chig zida 대안은 가득지가 제주는 말을 적자다 그래서 늘 천년적 탐지도는 때라 무진데 늘다도는 적자다 안자와 인 립섬데 더 년적 드발라 대로 로다데 대 춘이도 영어도 맞추지 드브지도는 대 가르치느리서 파탄 비튼 적단 바요느리서同样的，比如说在座的大众欲求这个名誉，不欲求的没有的，那么就是说喜欢这个名誉嘛，喜欢的包括我坐在法座上的，也是说这个就是名誉是这个是有喜欢之心是有的。那么自然就是虽然是这样，名誉有喜欢之，但诚心去思维的话，这个名誉真的如同空谷回音一般的。比如说空谷回音到一个空谷当中说你是非常殊胜的，他也会这样，就是你是非常殊胜的；你是非常低劣的，他也会说你是非常低劣的。那么同样的就是说你是就是说智者，他也会说你是智者。如是诚心去思维的话，这个名誉如同空谷般的，没有任何失意的。那么修持之时，应该就是对这个名誉应该从就是根本上断除，而所要做的是什么？应该是修持的是应该是修持的是法性的。对。더 추바지 인터넷으로 때때때만 지지롱슈데 때 줌냐는 말. 산년적라 아리바다 nz냐는 말. 더 존트네 존트 직tin 친드 줌너리네. 친드 디짐바다 마추손너리네. 추바지 인터넷으로 친드 짐바다 추고르리스. 作为一个真正的修行者，那么对这个就是饮食财物，那么就是不应该有贪念之心。同样对这个名誉，仍然没应该有欲求之心。如果有欲求之心的话，那么你所做的是今生事，那么无法成为真正的修行者。如果是想做一位真正的修行者，那么此等就是饮食财物或者是名誉要断除的。哦，也对。다 그 정보 자선단 자와인베 두부 정선 다 그 정보라 진짜 척다데 공카지다는
tăran jațun tavri son jațun la ta tan jațun de har khar de din jațun de matrpa că din jațun yehwaze on te yewan chokon jodan da dirita tola jațun tala na te tribaz da na taqwa da tamba tala jimba sisa ku yel tu yoner dina yon mare son te te jind da zakon rung ku zombo cherta si kyon na on te jațun dan da vare te soma ta so ni maxi ni za yoner na mar ton ya nye da da ya kon nya ta on har mi den jo de te den jo ji ten ru ri是那么接着所选的就是说，漂亮的衣裳宛若这个绚丽彩虹，应当身着破旧的衣裳而修行的。那么同样的，就是身着漂亮的衣服，就是没有任何就是贪恋或者说执着而坐在身上的，没有的。如同这个就是身着漂亮的衣服，如同彩虹般的，彩虹刚见到时虽然是月一旦刹那就会消失的，也就是贪恋和执着稳固的这个资金是没有的。那么这个衣服同样是刚开始是新的，那么最后会旧的，最后也会破烂的。因此，之过也没有任何就是贪恋和执着的。哦呀，对。人个力呢，那这个确实的，第二因别是不满足说，人个力的打打，吃卡们就多卡们就，打打个公就刚要的公，咋就刚什么的。shen tundu da lit la zazu yi da lin da la jimba shenri da lin da na te jimba shi sa ke lin yo na mar son lin da na ngo ma sta na lin da na da cha da chisir ji kyal ba ta ta ndar na yin re na mar to na lin da la na te samo da ya khwa da tambo da la si prin sa ke yez yin re na ta ta yin mar lin da la na tu zu zhen jimba da sin zhen da ma chi son re so。那么接着首先自己的这个身体是龙血黄水的臭皮囊，千万不要执着真爱。那么这个身体同样的很多人就认为不让它饿，不让它冷，穿着很好看的衣服，饮食也是说饮用很好的饮食。那么虽然是这样的，但是真心去诚实的话，这个身体没有任何执着，因为它是龙血和这个是黄水的臭皮囊。那么除此之外，这个身体是没有任何执着之处的。因此之故，就是千万不要真爱，就是自己的身体也应该是断除执着和贪念的。哦呀，对。他人不个什么的，就叫那么上面见别多来吃的嘛的，然后去把人的那种，然后什么来吃，什么来人。zama jim zama tsuk zama yak de terta chuba ko na zama tala jin je chaba tak tak shen zama ta ngumi ta na na maksam je ne ne ta zaman dala na chit na tim ta chuba jin te ne zot jin chak ye zen na te shinyan mari to la chit zen mari。接着就是说贪着饮食，那么这饮食仍然是不经食之因，因此这个不应该贪恋这个饮食的。那么尤其是一个修行者的随意而安，就是说就是随意就是如是，不应该去贪着这个饮食，应该应用好的如是，不应该贪着，因为这个饮食吃了以后，最后仍然是成为不经这个分或者不经食因，如是之外就根本没有实质性的。哦呀，他的他们知道呢。친구들이나 야타 구 자촌 다버리네 구달라 짐바 메이데 구다는 다 하라 ngam samz manchaga wa samz gu kuzionate tama yakwa chamo zmaina a chogneris rangli nanana ta chi mat baxi sir marmai de tunduina chasir ki charwa ta na chagda chasir ki charwa rin lin dalan yenna mangsikon na ten chaqapchin na chu toqapchi de nifchi tagda machida ate yenna maksikiyan te chi lindala na marxisi marma taqda idan dam da chaga kondan chaqam ju toqam ju lilan zamba taqda si zimba taqda chen sona tagan na te lon maris zi jimbo innan tada tarta masa jevnere zaman dala na chok zama ringo na te lila shambo to ata chomuk zama te songori zitana ta ta chetana na zama mo zon
那么因此，如果比如说这个漂亮的衣服如同彩虹般的，那么自然就应该端出此等贪念，就是穿着这个破旧的衣服。那么一个修行者，总之就是说自己身体不能的话，那么就应该去随意，就是说应该去知足的。那么接着就是说所选的就是这个身体仍然是龙血和黄水的臭皮囊，不要太过分的真爱。那么真爱仍然就是属于一种贪念和执着。那么也不要过分的让他冷，或者是让他饿，就是摧残这个身体，也是不应该的。总之是要适度的。那么接着就这个饮食是不仅是分之一，那么就是不要过分的贪恋这个饮食，应该如实去做的。那么这儿呢，因为公别人来牛肉松，当然个那么他们知道呢，这儿老用的人呢，人个公巴个人来牛肉松呢，公巴生都记得呀嘞，他这个你年人做干站的他们知道呢，还是这个。capture sasiguna satgrana lazgona te gumbasine ne tertau que rela wembi rela te nyol de wembi rela ran korkon dbanyam ne chi son seris 那么感觉就是外界会导致原地死气，应当就是安住在深山等寂静之处。那么感觉外界的一切会导致这个死气原地，因此之故应该安住在就是深山等寂静。那么也就是说远离亲朋好友的这样一种深山之处而去修持正法的。哦呀，出吧也切嘛心来去吧因别，年吧你的年是农村，他这个出切se kuna number tokba ta na semla sukson tik te nam tokdan churyon ne ne nam tokdam churka manjuk de de nyamba nyit ngo ta na te nyam samla de te nyam nyo ti ngo ta arjin tong gon ri son wen bi chula son ni 那么取寂静之处之时，那么迷乱的经济会这个持入内心的，应当去修持这个是平等性的。那么迷乱的也就是分别念的话，持入你的内心的，应当就是修持这个平等性之本面，也就是平等性，也就是寂静之处，应该如实去扶持或者修持这个平等性。哦的，他军队他们这让来说话，因别让什么的讲说呢？他让我讲呢。te gundu tam chitana rang sim samba zang to stok te stion ne ti jindalana te rang sim de te sarai de ransim je ngo de stion de karchin ris 一切需求都来源于自己的心，那么务必要严加守护自己的这颗心。那么外在一切需求都来源自己的这个心，善恶都是来源于这个心。因此，这个务必要严加守护自己的心，也就是扶持这个等心或平等心之面。哦呀，努鲁人不起人来有别人别谁能吃饱嘛是说呢？当努鲁人不起，因为人个打高呢的理的。유진지 노로 럼보치 릉건 심 삼밥 zam본도는 유진지 노로 럼보치 ndanyita rala yopaimbenana zan zenur tan tartaugla chakba mapshide tanjura mi listela nyeboyan to baze lingon reson. 那么此这个接着所选的就是如意宝自身固有，千万不要以为贪着饮食财物。那么如意宝自身就是暇满的如意宝人生。那么就是此如意宝应该居住，就是说善良的一个善心。如果固有的话，那么千万就不要一味的贪着饮食财物，而就是让这个暇满的如意宝而具有诗意的。哦呀。Armava me po chochi tsawa yembe kuba jinda do sonre ta chuba yentene zot sha jatam je mama da mar kuba jinda ran dusana ran ndu gonre na marton te mo zo khok do tanana te chok tsan rawt te kan du je men tin ge yonre ne ta chuba yentene zot na te khat nyom jindu ji de kar chen re so 闲言碎语过多，只能成为赠送的根源，应该像哑巴一样默默不语的。一个修行者也是应该不要，就是言语太多了，自己坐在自己处，就如同这个哑巴一样默默不语的。因为言语太多的话，仍然是成为这个赠送的根源的。因此，之故应该就是默默不语或止语，如实而做的。哦呀，sem ni listen charba yimbe yud to shit mandra so， ta rang ko na sem的。理解家人呢，得到一个人呢，心的一那么是个呢的，咱们这个是的呢的，就个忙的上的意思。
那么心本身显现种种力，千万不要为作因时转。那么这个心就是以种种力而体现的，因此之故千万不要这个心，这颗心就千万不要这个为作因时而团团转。哦呀，心里心里说话因别，拉玛当一等老说话突son，人个拉米心里心里的，人个心里说呢，人个心个拉玛当一等的地真的老说话的，对不对呢？心里头呢心里呢的，中呢人呢，地真的拉玛当一等老说话的，对个呢人说。加持原本是从内心升起的，应当祈祷上师于本真，也就是这个加持源于这个自己的内心的，因此之故从内心深处时常不断的去祈祷上师和本尊，应该如实去做的。哦呀，萨西的伊朗的东拉三界来共同啊，因别萨西的伊朗的马尔多松的人说。那么长期住在一个地方的话，那么就是甚至就是佛陀的话，你也会看见他的过失的。因此之故，就不要长年累月的坐在一个地方。当人都能萨冈的说呢，萨西的伊朗个玩的大家讲的呢，三界来呢，得他们的呢共同的人呢，萨西的伊朗的就是多年的马尔松。如果你去任何地方，就是长期住在此处的话，哪怕是佛陀的话，你都会看见他的过失的。因此之故，不应该长期住在一个地方。哦呀，得俺去告诉拉玛人不去，他们在演谈的，这盖里人不去，那他们在演的，萨西的演让我等等着，的可能把日单的马里松。那么此等喇嘛仁波切的案子以前也是如是的，那么长给阿仁波切也是以前也是如是的，他们根本不会长期住在一个地方的。当萨西的演让我的，但那这个叫那的呢，人个但是他用的萨恰，我听出了，这他们起来呢的，确实给用起的呢，这他们起来呢，用的同志呢的。他们在用的人呢，萨西的演人的多年的马里松。长期住在一个地方的过患是什么？比如说，长期住在一个地方的话，那么此地的这个，或者说这个施主，或者说此地会升起贪念、执着之心，也会参见他们很多过失的。因此之故，不应该长期住在一个地方。哦呀，对，我们必须把记了7月5日的风告诉第1的了呢，他去把人的那种我们上送。ngajer chesa gönete chindok ngajer te mi pertanete ngajer de shan yo tub gon reson。那么时时刻刻就是谦虚谨慎，千万不要骄傲自满。如果是一个修行者，时常处于低劣之位，就是说，尤其就是说骄傲自满，从内心深处要断除的。呀，第2步没多把人别没人玩的呢，只把结算打，因为我这。तेरता वो चका मर्तक बासे इंदुजी ते रेनी ने ते मर्दो पाये ने रेनी ये रहो तो हर मंजोक तर जुबा न्यमले तो ज़ाज़ इगो ने रेसो。那么岁月飞逝，时不待我，一定要当机立断修行正法。那么这个时同样是无常的，也不应该就是拖延，如是而当机立断而修行正法的。千等中部等在外人别俺说啥人看来嘛是说那里，但这个千等呢中部等在那里呢，但是你说是你离着头的等等那了，千的有的的中部是开始两开始就啥子，儿子说啥子，儿子说吃，马林山在这搞那的，在这人那里呢，马林山的那人在这读什么的，看的看领他们在这那的写的。那我样的一个满都送的送。今生就像这个女客一样，千万不要费尽心机，就是苦苦营造作为栖息之处的房屋。那么今生真的像就是女客一样，那么暂时居住以外，其实没有适合就是很长或稳固性的。那么因此之故，千万不要费尽心机，这就是说营造自己暂时的栖息的这些房屋，就是不要这样去做，而不应该就是以散乱所缚。哦呀，他得到人到那这些讲攀巴。没把人变呢，只把娘是弄说呢，但这天天等苦哇搞呢的，就说这样的人中，我对他们这根本到呢，这些讲呢，攀巴有呢，攀巴有马人呢，这攀巴这个有呢马人呢，这位讲呢，这他们这到呢，就知道的，只把娘是连接到呢，搞钱的人送，怕他们把个这他们都拿送好可是。
任何琐事都没有颠地的，你应当脚踏实地的，就是修行正法。也就是任何琐事，就是时间的这个，就是比如积累饮食、积累财物，或者说比如说父亲挑剔，那么这等琐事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应该是脚踏实地的去修持正法。也就是此等事应该放弃而去实修，这个就是正法的。那么帕达玛尊者如是此的教诫。哦呀，人个理不正经啥玩意那么前面也别前的，那么啦马上说呢，人个理到那他不正经开始的，等于人那马多呢，这那啦那他话的，但把这个那马人呢，那么也就你那理的前面人的人，这比现在那前这个那话的啦那的马上说的是。那么自己的身体总有一天比小众所示的消失无尽的，而这一天什么时候来临是无法确定，千万不要一直庸庸碌碌散乱在此生的这个景象中，也就是此生的身体也是没有任何就是常有会固定性的，有一天终被这个小众所示，无影无踪的。因此之故，就是说此也是无法断定，因此之故不应该就是处在散乱之中而修持正法的。哦，这。人的做他们的很高市场的，你知道因别点了马车上，他人做他们的那打打，是啦，我这是得的有几多，或那很个个那西忙是玩的，市场忙是玩的那，这西他们的那拍上的跟让说个啥子的那得他们拍人家那，或者对真的这个那打打人的做他们的那你们的做到那了，点了那的人把马车上的说。那么亲朋好友就将凝重的就是树上的这个小鸟，不要总对他们牵肠挂肚。那么亲朋好友仍然现在暂时是聚集在一处，那么他就好似就是说，比如说很多鸟飞在一个树上，停在树上，那么一会儿它就会失散，就分散，跟这个相似的。那么亲朋好友也是如是的，没有常有或稳固性的，因此之故，对他们不要太贪恋和执着。哦，这。一起去打扮的是上坡的，打扮的啥是上坡的这个女木白，他们马上有人就弄人不起的这门林的这等个这啦马克说的，一起去打扮的，是上坡的啥是上坡的这那的呢，女木白个那的，往的那就是马克说的意思。那么接着就是虔诚的信心是好是良田，切不至于，不可置之不理，让它变成烦恼，就是说贫瘠皇帝。也就是说，虔诚的信心如同这个好是这个就是这个丰满的这个就是良田般的。那么千万不要让这个信心就是被这个烦恼所缚。哦的，有人就弄人不起的，知道没领的，热等个知道马克说那的，有人就弄人不起的。那人个lichten的啦，你不当不去个连他那，而军的他们知道那，你可不打这个军的他们知道，有人就人不去，没 lichten的连那的中国那人呢，有人就弄人不去的，热等个扎子啦，那得当的那，这确实是马克送的这送。那么暇满人生恰似如意宝，千万不能送给贪嗔之原地。那么暇满的人生得到知识，应该修持正法，而让他就说，今生和来世、暂时和究竟的利益都源于这个暇满的人生。得到暇满的人生如是的如意宝知识，千万不要送给贪嗔之原地。哦的，当今呢，所跟快乐的，这样的你比经济嘛给不继续送，我都是。老婚就比这当比去了，联络当当比去联络的马日，当比去养的吧是中国的人送的意思。那么事业呢，犹如瞭望楼，千万不要被罪孽的过患就是染污的。那么金刚24呢，诸事事千万不要携带而修持正法。好的，他的呢，当比去养的吧是娘是林巴拉。Kurang tatak la kong siapa tar ta nyembo me per ta hiba si jijang na te gon ri son jagar ke patam ba ke tundu dam ba ri son。那么，所以就是我们要想扎扎实实的修行正法，那么必须要竭尽全力的认识到，那么整个轮回的万事万物都是没有任何实质性的。那么此等教养是由印度的帕达曼尊者如是所做的教诫。哦，这。他这打可以年米结婚，我们进来这边才他的真的让可以年米的
人个落上个呢。当可那个年米得了落上的，我们进来去查的清楚的这，当给不了的他妈他是过那人生。那么修持轮回过患的这个标准是什么样的？也就是说，那么10世纪熏修就是思维轮回过患啊，就是在相续升起它的这个就是它的这个量或者标准是什么？那么标准如同这个就是说朗日唐巴尊者那样的。我的朗日唐巴年年级，年年级拉玛拉，我想做朗日唐巴，我能把这件东西别。他们什么考虑东安的啦，什么我当啦，格不我安都给送的人送。那么就像朗日唐巴尊者那样，一次使者对上师说，其他人都管上师叫黑年朗日唐巴。朗日唐巴尊者说，想到3界轮回的痛苦，怎么会有笑容呢？哦呀，他这里可能给给人朗日唐巴说的多。他参马高那那的，朗日唐安那些人，我那些人就觉得奇怪的那呢，他可能康松可话个东安的啦，什么老是单切上的可能，他我假如说那的往他的，的门都可能往他的麦克送啊，得打不离送。也就3只是朗日唐巴，那么朗日唐巴所有的人都叫他黑年朗日唐巴。为什么他是黑年朗日唐巴？因为他想到这个就是3界轮回的痛苦知识，那么就无法露出这个笑容，因此就称他为黑年朗日唐巴。过去空个满日的在那个也是有把十万是给特别马特巴了，自己十万人赚呢，是个pel是个天把这边人怎么去说啊马多，那样人怎么这样，这都蛮牛啊，人的。那么据说的话，有一天，一只老鼠悄悄地来偷这个尊者曼茶盘上的一颗松耳石，可他怎么搬也搬不动，于是他就直直的，就是叫唤来另一只老鼠，然后2只老鼠一推一拉，将这个松耳石搬走了。看到这幅情景，尊者就是情不自禁地露出了笑容。除此之外，任何时候都没有现过这个笑脸的。哦，对。Testar kuru dungar gumban dana tambi chula lon jubata jimdila yichi bata chindu lo tomata simchilla shambata neji chiwala su lamji yondan tamchi jona tingzi yinse chumdun deji jang chunkur ramba sam to sonye ganji tomar gelon takam dana dungal lo shiba dungal lo shi dungal hibr shawayo Gotsam de son bayembe, Niper Gilla Machi Vart, Nyamsam la Gonerison。如是般的观修轮回的痛苦是内心取入正法，诚信因果，舍弃众生，慈悲众生等一切圣道之功德之根本。释迦牟尼佛此地转了3次法轮，主转法轮时，首先对众比丘说：“此乃痛苦，当知痛苦。”所以相续中没有升起这样的定解之前，必须踏踏实实要观修轮回痛苦。哦呀，这是考虑dungal同人人讲吃，俺做人啦，就讲没给说，当着啷个心情呢？前头路一同儿心机路，考虑dungal的西边吃的个多风。虽见轮回痛苦人谈之，虽为恶趣现地人心恶。我欲如我写道中有情，看破放下今生其家子，轮回过患之因道中。哦呀，他对人个出的对人是个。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定出了他3年，这个3年买3年个上的，当出这个家的马头玩的。那么明天就播讲法，也从明天开始到这个就是诸事法会结束圆满结束之前的话，也没有时间讲法，就不讲法。哦呀，当出的3年，别人在那着急的，我自己把着急的，3年着急的，这个
나인바 뉴흐 탐바 리 뉴흐 탐바 뉴흐 탐바 님버트 소닌 저 그래 나인 발레 주모 생거 나도 추초 덤바 그토데 샹치 셈키 그 덤바 안데 랜드리 하티 주모 차가 다나 김닌 모 차가데 주모 생거 갑수 딱 비상 그 디나데 션단 샹치 셈키 그 덤바데 젠레시 那么就是今天是18，明天是19，后天是20号早晨就是7点钟。那么在女众那边就是说空心刹土的一个经堂当中，新建的经堂当中，为女众就是说收这个菩萨戒，那么发行仪轨回菩萨戒。那么此时所有的女众，包括居士、女众在内的，在此处守菩萨戒。我也得是。지금 출로치 니흐 니기 오치 니흐 니기 님버데 자승 그 치릴라 화른 통화 돈단 그 라카마타나 샹치 셈키 그 돈바다 나네리니 따나 지나요 고스 那么接着是藏历的22号早晨7点钟，就是说南众。那么南众在同色吉祥山建在居易经堂当中守这个菩萨戒。那么到时候就是说到此处而参加而守这个菩萨戒。哦呀，第五的啦，现在把当地我个就是他们这个东村说这个在这个呢，现在把这个什么他们自己在这大概呢也发起些。那么之前的话，那么就是藏族弟子也为这个诸事法会在做圆满，就是说圆满的这个准备工作，也在如实在做。那么同样的汉族弟子也给这个诸事法会，那么就是之前的这个准备工作而圆满，让它完善而做好。我也得是，听的在这大概啦，你看什么的呢？我就是这个出现的几年。tendi tabdi yijitala nana te chokum te yijitala nana te sonde kanhong ke chujik samba ke kanhong want mahurnas tergoneri tergojit karchineris 那么之前给这个藏族弟子，昨天在宣讲法之时，也给他们做了教诫。那么同样的，你们那么汉族弟子在这个就是准备诸事法会之供品会准备知识，那么最主要的就是没有被这个世间八法的这个东西所缚的，如是而就是对治，如是尽力去做是非常关要的。जितिन चुजिक संबिक कन्हों के मामलन से अर्गोनरी नमाज तो जगह से तेवचेगा अर्जिम में वो सोना चुजित मार तो जगह से योन मारने जितिन चुजिक संबिक कन्हों मामलन से गोस 因此之故，就是说此次准备，那么自然就是没有被这个世间八法的动机所缚，如是而去做的。不然的话，被世间八法所缚的话，虽然我们就是说用了很多的这个就是财物，那么自然此等就会浪费的。因此之故，一定要断除世间八法之动机。也对，对，你等去这个三八，他等你有这个，你等去这个三八，等你没。sambikalno mavlen ze yense guna kamoretan ta te jitin chujik sambikalno wa te khur manim samjit jamba da hyujin te ta zin gos 那么不被就是完全不被这个世间八法，从世间八法是完全断除，那是这是很难做到的。总之是只相续有一种政治正念，就是不应该被世间八法的这种动机所缚的政治正念，应该时常居住。다 지금 초바 잘집셈나 마르밉셈나 메톡셈나 듯함짓 다 랑랑건 줄초즈그 디 센나 전거다는 오팀출러는 다 그잖아 유다르그 저거 곰바 유무자그 무무곰바 선선약 나는 유이그 무이거니 다 뒤에 작즈 마토나 어차 뒤에 득지 임만냥그 아다티 약스 통고 다 팀자 잠보
어딘줄은 지금 약세 돈이네. 너 약화스고. 너 마이나 지금 속세 돈이네. 너 속 마지지고. 다 팀자고 싫다 몸이티. 우체가 동동치드 잡지드 이만인식. 那么，比如说此者的供品，比如说供灯、供香、供花或者供这个神修食指，此等的话，总之就是要有没有吝啬之心。那么或者是有些人，比如说某某寺庙是做的什么，那么自然我们要做的比他更殊胜，或是我们一定要做好，不然别人见到说哦这个做的太差了，此等那种，那么此等总之此等动机是属于世间八法应该断除的。그거가 팀자고 삼바 유문인 팀출런데 우체가 따르다 라마름보치 과전장고 domcho 라만 쳐바다 컴부유진으로 라만 쳐바다 세라용 틀급 라만 쳐바다 트스카리급 라만 쳐바리는 쳐반들라 데 쌤모즈다 주모즈다 곧 락바즈 이화즈 고너리지나 야화즈 고고너리니 좀 초바리니 야 추지그 삼바요는 냐는 말이세데 야르티야람 펜 시처럼 저는 그 팀즈 그 로는 말이니 초바싱 두지다 마락 쌤모즈다 꿀락바 주모즈 이트 용즈 초바드 셈고지 옛날에지 那么此之所开的诸术法会，就是喇嘛仁波切、大安者的上师供、法王如意宝的上师供、长给阿热仁波切的上师供和斯兰扬哲仁波切的上师供。那么如是殊胜的上师供知识，那么此等供品应该是说是洁净整齐、约意，而就是庄严。如是去做的，应该是为此次上师供。因此之故，那么此等是必须要做到的。对，그거는 우체 초바가 싫더라 꿀락바 약화존는데 쌤모스 이거는데마또 냔적다 또자다 뜻다고 그 싫더라 잔심그 꿀락바다 약화즈 뜻말이스 那么此等是为了上师供而就是说洁净整齐，就是约意而庄严的。不然的话，光是为了别人的赞叹而如是的话，那么此是不应该的。也对。特色的特点，인출을 처마 그 더 돈출라 잡지 예화 지난 바제리 그 레톡 다 요는 탐치고는 잡지 예화 이거거든. 때문에 그 나장 그 조서 니가 그 잡지 예화 암삭 요거든. 단디 잡지 시비 값스 디 지지롱스 안 탐치들라는 자즈위데 추지다 초르가 마흐르즈 자즈비 나만치 那么此次主述法会的前提的准备工作，那么是每个单位的工作人员在尽力，在如实而认真的在做准备。不光是这样，就是说，其他的就是僧众或者在家中也如是尽力在做准备。总之就是此次就是准备知识，那么自惜财物，那么不应该让它浪费。那么这是重要的。对的，没头烟富烟马没烟大灯烟刚到刚他那日子的呢，天日子演出的呢的卡罗的呢，大罗多来的抽了的多马西的木克呢的那把他们这个土家人在这忙去。那么总之，比如说供的灯、供的花、供的香，或者是比如说金堂这个所垫的垫子，哪怕生着就是说钉子会铺地，那么此等都不应该就是浪费的。希望大众铭记于心。这个的，너 제가 그 칠해지나, 너 초발라 세나 있는 말했던, 우체가 따다 지금 수위 말미, 메톡, 어당아, 어딴데 탐지 다나는 지르지 양초. 된 초증 기브지가 리라마즈다 초증 기브지가 오는데 초 란치 양초트 오세가 디 후그 자마 솜부그 자마 후그 제 솜부그 제 어딤출는 따르타 오세가 진덕 탐지가 오는데 요그 척 메그 치스로 자마브란 통마브란노 오세가 오는데 오돔춘들라 저는 지리니 더 탐치도는 된 초바야라 돈 토즌 조고나 마르토 드니 와르트나 야란 초바 소민 마르크 짐바가 고초민 와르트나 똘라가 손하는데 어제가
신다 마롱 칩시마 마롱니 냐나 마냥니 너탐치데 돈토가 약화진 저나 만치 那么此等贡品，并非说是要你们这一贡品要吝啬之心，并非是这样的。哪怕是一盏灯，或者一枝花，或者一根香，或者是说这个垫子，或者哪怕就是说这个桌上的这个是说这个法桌上的这个就是一块布，或者一块这个塑料布。那么此等是什么？此等是源于这个说。王室会兴世，或者王才会兴财。那么此等是他们辛辛苦苦所积累，而如是所供养。因此，之过那么此等就是不应该让他们就是说，或者说浪费，就是浪费他们的财富，是不应该这样去做的。我呀，早是这，我在去巴人呢，离经济了，经济的改钱的意思。因此之故，因为我们是一个佛的弟子、修行者，那么就是对这个因果是维系而趋势是非常关要的。拉玛仁波切关键这个在于拉玛，这个仁波切的，你看上就是这个tundu山呢。拉玛仁波切在于拉玛这个仁波切个空个的需要的三把真的。zamba zidi taso de simmu ke vartana zamba de toson dige de simmu var ke zamba de tamchit de tumchik ke tsara shen da de kor ke choktu tan de sur ni magni sum ke zamba de tamchit de tsara sur da de tamchit la de mane ta wom san ta munchu pam nim ba da kunrik ke nim ba da 다 팀자고는 응가 돈다데 디 응가다게 돈 디시시 다데 신집랍 뜨뜨데 파라 니마 ngadu tukdam chakari gada sara sogdadati shusona shashi bambu yotsatona hara jindade tunjuk sowdar wernana lamarambuchi gzay lama chushkari rambuchi tanguma simmo nang simtaga yanchutteonanati tunju tonto bjagdade arjindje tunju zimtalnik te lama yenrisi 那么这其实喇嘛仁波切大恩者的根本上是传给阿仁仁波切。那么之前给藏族弟子宣讲法师也是宣讲过。那么传给阿仁仁波切使用的食物是糌粑。那么最后就是用完糌粑以后，就是指甲缝，就是所剩的糌粑，用这个就是木块小的木块，那么就取出以后就放在这个桌上。那么2-3天就会积累，积累以后最后就用这个就是六字大明咒或弥陀心咒或者不动佛心咒或大日如来心咒，如是而加持以后，就是说如是积累。是7-8天或10天时间积累的这些糌粑，最后就会布施给就是鸟类会虫类的。也就是说，传给阿仁波切是如是，对因果是如是而维系而趋势的。tim da yentan tim lama rambuchi kwaden chan tim zi yentar lama rambuchi ga tundun zatar khwerna lama rambuchi ga suji chane na ta goma njiyo na ke cha lu ti ta cha de chok ta 탕안부 거선 디게 단데 셈칭 다 리 즉 오마데 인데리니 인데 라 촐라가 тай 만이나 손다데 데블라마름 부치게 든지 적주다나 오마 표현나는 뜻함치던 야라 집다가 야라 인집 든지데 적주치무 쪽과지나 톡 오마 인집데 든지 데 자기였다 그 때전에다 그 자딜 말이네 진짜 짐디라 자즈同样的，喇嘛仁波切大恩者也是同样如是的，对因果是维系趋势。比如说这个陈德丸当中就是奶茶，因为就是奶茶滴在这个桌上的话，因为这个来源于这个就是说这个是家畜或者是说牦牛的这个身体的精华不应该浪费的，那么就说。当撒在这个法座上之时，那么哪怕这个法리 적주치 못서가 있나 야란 접지지 말도 뭐마 팀 촐러가 있는 말이지 这个做或者法座再肮脏的话，都就是说仍然把这个就是说所杀的、所遗嘱的这个。
都会就是把它填到这个自己的口里，如是就是喇嘛仁波切大恩者就是。다 뜻다즈 라마름보치 과전장는데 짐지에 뭐마 팀은 zem들이 짐지라 신 zem들이 짐지라 팀 zem들이 우체가 롬마 라미 롬마르네 우체가 짐지라 zem토 고너리다 나가 만교인들이 짐지에 지금 zem토 마르네 진남바리와 젠데 yon 추바 탐치그 팀드라이 짐지야 자즈 신 zem나 만식스 因此，知过喇嘛仁波切对因果是如是而为系的，因为我们是他的随行者，应该如是去做的；而我是地劣之人，因为对于因果是无法去随的。而你们有希望的，应该如如般而去奉行。ဒီကစယောဂချပချံဒုံချကကစချဘချာဇီကဇမ်ဘာချဘချာဇီကမာတီချွန်နေကောနမတီဂျရီဒthamချတောနမတာကွာရာကောင်စဒုံမခစ်တဲ့နတီရာတနာခတိုရင်ဂျောဂျင်ဒန်ဒါယမ်ချဘမာဆိုမာဂျင်ဘာမာဆိုတနာခတိုရင်ဂျောဂျင်ဒန်ဒါတွန်တူမိုက်တာဂျင်ဒီလာဇာဇဂျင်ဇင်ခါရောဇောနနိုချကဂျီဇီစတန်ဂျန်မာရစီကို 那么尤其就此这就是法会期间的话，比如说做的狮子或者生锈，那么就是此的所用的脏巴或酥油，那么就哪怕就是这个所供的这个沙的米，那么此等的话就是不应该随意就是让它浪费，那么此等就是说既没有称为就是上供，也没有称为下施，如是就不应该浪费，尽力就是对因果是维系而取舍。我前的大家东正说是在今天就吃个到呢。 te ucha rang ke kabli jo sir ko na son lon son ke jimari ucha ga ta chi sar ko dolo ida da gala lin son da de lon son ko na jimari o ya ti tang ucha ga chi ga kabli mur go nam zu tarag na va on ko na jimari sa to ka ra sar chi on ke chi ga na kabli mur go na chi on ke jimari 탐치 금보다 오는다 뭐마 허오고 사마 솜부고 사마 허오고 자 웅악마라 솜부고 가능 잠마라는 탐치 때는 어째가데 전노리는 데차가데 자자자자자尤其此次这个诸事法会期间的所有的饮用食物，那么此等并非是我们去挖金子所得到的钱财，或者是我们去这个就是挖石或者是挖土做如是做工而所挣到的钱，也并非是说天上般降雨般的降下的这些财物，也并非说是从地上长草般的长，而此等财物是什么？自然就是王者和行者之财，那么就王者无法用的，行者无法吃，就是舍不得吃。 是的，如是所供养的，因此知过尽力的让他们具有诗意，不应该浪费的。这下的，看那人呐，多满足够呢，看那人呐，多满足，看那人呐，偏满足，看那人呐，劲满足够那么，这人个节生的，人个消化生的，人个端生的，就过那那么端，这他干个的。 더 다성거리는 거는 말이에요. 나는 펑쳐서 리나리 올론나올론 감나군 친나 쪼나쪼 든두산바 요년 마리스 那么此等财物不应该乱扔，不应该乱撒，不应该乱放的。那么此等财物就是如同自己的财物般而去珍惜的。那么不要说只是寺庙的，或者是只是僧众的。那么自然不管它腐烂，不管它淋雨，会不管它塞的话，不管任何就如是，不应该这样去做的。哦呀。 짐질라 자즈 진짐다는 어째가 대 추바진 디그나 짐질라 자즈 진짐 고너린 몽굴라마 탐치그 뜬두다 짐질란 짐너린 짐질라 자즈 진짐나 어째가는 냠는 튼짜질라 대 로즈 냠는 튼짜질라 냠도 똑바이나 공니 공든 필시다는데 지ren나 조너리스 因此，只顾谨慎的，而且是所维系的去取舍因果。那么，因为我们是一个佛弟子或者修行者，那么我们的主事也是如是去做的。如果你谨慎而且是维系而取舍因果的话，自然你在修道当中的这个道业能如般，而在你的相续也能升起，也能成为如是之诸般。哦呀，这啥子的钱那把个占之一啊，等于干了我们家起完的单呢。
다로 곱자 치는데 말아 지우다 담바스가 곱자 치나 약나 마도 지우 미니스가 곱자 치나가 갑리 잡는 지우 치르기야 미니스가 마판리스 因此，这个现今你们的准备是非常辛苦的。那么辛苦辛劳以后，自然就应该具有果实的。如果就是如实辛苦而没有果实的话，自然就没有任何必要的。因此，这个让他就是更加就是谨慎而辛苦，辛苦让他居住果实。哦呀。다 탐치데 자즈 짐제 자즈 싱잼지데 디나미나 테라 돈촌디 카스만 나오는다 르긴 주무제 타와 제요나 더긴덴바거 제지리 고나 르긴덴바거 제지 인티고나 달라는데 자즈 지다든 제오지 지드카르치네레스 那么谨慎的趋势因果，并非是此次主持法会时常都要做完的。不管是比如说10个出家男众和10个云众，那么如是的时候，那么总之就是这个维系谨慎趋势因果是非常重要、非常关要的。希望大众时时谨慎。哦呀。손님들 탐지를 ዝ바 니들 돈이 니비 잔나마 밤시 제가 난지 발레 주바 주빈 솔레 조아 졸바이고